所以我的对手只有萧红雪。老乡 ，surprise！ What a surprise！ 车在等了，走吧。还是你细心周到，这么多年了，你还记得我这么一点小小的癖好？坐飞机坐了那么久，肯定辛苦嘛，所以提前给你准备了一点。在巴黎，我也试过其他刺激嗅觉的东西，贵的便宜的我都试了一轮，就是比不上咱们这儿几块钱一瓶的风油精，真的很奇妙啊！人的嗅觉真的很忠诚。比视觉、味觉、触觉都来得忠诚。我倒觉得，除了语言，我们所有的感知都一样忠诚。但是这个世界的秩序却是由语言缔造的，所以忠诚才变得如此稀缺。你说对吧？说吧，费尽心思查我的航班号。这么凌晨到机场来接我，给我 surprise， 不会是就是让我搭一个顺风车吧？当年你扶乔治上位做主编，明面上还让我假装跟他斗得死去活来。你说总部希望用这种掣肘的方式进行高层管理，不愿意看到我们太团结。我是你一手招进盛装的，当时听了你的，从竞争中退了出来，和乔治暗中合作。那个时候，你承诺过，如果有一天乔治不再担任主编，我就是主编。这个承诺还算数吗？主编这个位子对你来说，真的有那么大的吸引力吗？有。以你现在在圈内的声望以及地位，是不是主编重要吗？也就是说，你不打算遵守你的承诺了？我跟总编辑私底下谈过3次，3次，结果并不愉快。我坚持由你接任主编，但是总编辑没有办法说服董事会。乔治的事情弄得大家都很不好看。你也知道我们集团的做事风格，他们认为是被你跟乔治欺骗了。欺骗？乔治的事情不是由你揭发的，他们自然就以为乔治此前所有的违规动作是你默许，甚至你们2个早就串通好了的。这件事情我要是处理不好，连我这个出版人的位子都坐不稳，所以他们坚持主编的人选要从外面空降。萧红雪还没到北京，就算到了北京，这一切也不是最终定局。任命通知已经下达整个集团，萧红雪已经不再是香港版盛装的主编了，而她的继任人选也已经确定。就算你现在跳出来反对，就算董事会同意，那萧红雪怎么办？我觉得吧，做人做事，吃相不能太难看。说到底，你是不打算遵守你的承诺。你知道我跟萧红雪的关系吗？放心，我不会拿你们的关系做文章，就算斗，也一定正大光明的斗。
我知道你不会拿我跟他的关系来为难他，我了解你。但是毕竟他要空降过来当主编，众目睽睽的，隐婚的事情终究是个雷，哪天会爆也不知道。所以，为了他的事业跟前途，我只能这么做。破釜沉舟，舍车保帅。谢谢你送我，非常有意思的一段行程。总部这次的主编任免，我不服，麻烦您转告萧红雪，我会开战。你不再考虑一下？从你决定不遵守你的承诺开始，我对你再无忠诚可言。既然你这么决定，那么我得提醒你，你的对手就不再是萧红雪，而是整个董事会。你觉得你有胜算吗？没有，所以我的对手只有萧红雪。开车。我刚到酒店，他来接我。他说他要跟你开战。我明天最早的一班飞机到北京，见面说。为什么这么着急啊？越快影城开移，对盛庄的伤害越小。行，那我等你。你很清楚，一旦我决定要支持萧红雪，我就会全力以赴。所以，你不要跟他斗，这个人情算我欠你的。如果斗，你觉得我有几成赢面？我认为，忠诚之所以变得稀缺，不是因为语言不可靠，而是因为欲望往往蒙蔽了理智。从古至今，不论东西，不加节制的欲望，往往导致毁灭。你觉得呢？